好，下面咱们接着看下一句话。这个广告啊特别成功，为什么呢？因为反响非常热烈。下一句话说，The response to this competition was tremendous。对这次比赛反响特别热烈。这个里边呢，这个我们要注意一下这里边的结构啊。这个 response 表示反响、反应，后面介词加 to。然后呢，反响很热烈，用的是 tremendous。反响很平淡呢，可以用 lukewarm。咱们干脆把它变成一个句型了。The response to something is 或一般过去式 was，很热烈用 tremendous，很平淡用 lukewarm。这个 lukewarm 本来表示水，温吞的，没有开，温吞水，那派生意就是很平淡了，对吧？我们把这后面词也读一下，lukewarm，lukewarm。好，咱们造个句子。学校提供了一笔1000美元的奖金给第一个能解决这个问题的学生，大家对这次比赛的反应很热烈。或者说反应很平淡，你看，提供了一笔1000美元的奖金给第一个能做某事的人，使咱们回忆起了咱们第20课可能见过类似这个句子，就是一位诺斯克里夫勋爵提供了一笔1000英镑的奖金给第一个穿越英吉利海峡的人，对吧？咱们先复习，就是在90页的第一行，90页第一行，我们再复习啊。In 1908, Lord Northcliffe offered a prize of £1,000 to the first man who would fly across the English Channel。那么用它带进去呢？本文中句子好造了。学校提供了一笔1000英镑的1000美元的奖金，把这英镑 pound 换成 dollar 就好了啊。给第一个人什么人呢？Who would 解决问题，就找到个解决方案，find a solution to the problem 就好了，对吧？咱造个句子啊。The university 学校 offered a prize of $1,000 给什么呢？To The first student, 第一个学生，什么学生？Who would find a solution, 哎，找到一个这个解决方案 to the problem, 这个问题的分。然后反响很热烈或很平淡。The response to the competition was tremendous, 或者说 was lukewarm, 就好了。这个句子咱们造起来特别自信，为什么呢？表达都见过呀。前面第一句话是来自于第20课。后面这个结构来自于第26课，这个保证地道，肯定没问题，对。好，这是反响，很热烈，很平淡，可以这么说，把它搭配记住就好了。那么本文中是怎么一个热烈法，后面就进一步来说了。Before long, 不久之后，biscuits of all shapes and sizes began arriving at the factory. Before long 是不久之后，那么各种各样的形状和尺寸的这个饼干就陆陆续续就送到了工厂里面来。这个 before long 叫不久之后，作为习语大家可以记住。但是 before long 这个不久之后有好多替换。Before very long, before too long 意思一样。有的时候也可以换成 before much longer, 也是表示不久之后。甚至还有一个 shortly afterwards, 这是第二次的用法，都可以表示过了不久之后，不一会儿某事就发生了。我们分别来读一下，先读一下没有中间这个词的 before long, before very long,Before too long, before much longer, before much longer, 注意后面一定有 longer, 啊，或者用这个结构 shortly afterwards, shortly afterwards, 哎，也是不久之后。这个 shortly afterwards 在第二册出现过，咱们复习，你看在第二册的第35课，抓住贼 stop thieves, 这个书中出现了这么一句话，就 shortly afterwards,The police stopped the car, and both men were arrested. 不久之后，这个警方就拦下了这辆汽车，并且两个人都被捕了，被抓住了。这是不久之后，把它换成 before long， 效果是一样的。好，说明不久之后就来参加比赛了。那么不久之后呢，用的是 before long， 也可以换成其他结构。你看，在下文中就出现了一个替换，我们看可以换成 a little later。A little later 也是过了一会儿之后，咱们大声先读一遍。A little later, a little later, 也是不久之后，过了一小会儿的。你看，在下一行，就是本文中的第15行，下一行最后。A little later, a man came along with a biscuit which occupied the whole boot of his car. 过了不久之后，一个人来了，还带着一个大饼干，把整个汽车后备箱装满了。A little later, 明显是替换 before long, 对吧？意思是一样的。还可以用什么呢？还可以用 after a little time, after a short time, after a little while, after a short while 也行，也是不久之后，过了一小会儿，某事就发生了。
中间这个 little 换成 short 可以，这个 time 呢也能换成 while 都行，咱们分别来读一下。After a little time, after a short time, after a little while, after a short while, 叫不久之后就好了啊，不久之后。咱们看一看在第二册中的一个句子，在第二册的第32课 ，Shopping made easy， 就购物变得容易了。第二册的32课里边出现这么一句话 ：After a little time, she chose one of the most expensive dresses in the shop and handed it to an assistant who wrapped it up for her as quickly as possible。过了一小会儿，她就挑选了一个在这个商店里最贵的这么一件裙子，并且把它交给了一个售货员。这个售货员呢，就用最快的速度把这裙子给它包好了。Wrap 是包裹起来，把它包起来。哎，这个 assistant 咱们讲过，可以表示店里的售货员。哎，过了不久之后 ，after a little while， after a little time 都行。这咱们表达就灵活了，可以变化了，不至于只会一个 before long。对，不久之后怎么样？再回到句中 ，biscuits of all shapes and sizes began arriving， 各种各样的形状和尺寸的这个饼干就到这儿了。这个 all 在这儿不能翻译成全部形状和尺寸，而是各种各样形状的和各种尺寸的。这个 all 是各种，不是全部。这个我们各种各样的还有一个习语，就是 all kinds of, all sorts of, all types of， 同样不能翻译成全部种类的，是各种的，各种各样的。你看我们在三册里面也出现过这个结构，咱们参考一下第40课182页的第11行。182页的第11行 ，He added that a student had dressed up as a policeman and was playing all sorts of silly jokes on people。他接着说，一个学生打扮成了警察的模样，并且跟人们开各种各样的愚蠢的玩笑。开玩笑、恶作剧叫 play a joke on， 咱们讲过，这是 all sorts of silly jokes， 就各种各样的愚蠢的玩笑。你看了没？这个 all 也得翻译成各种，而不是全部种类。好，那么我们用它来造个句子吧，咱们练一练。他每天必须要处理各种各样的投诉。处理，咱们可以用 deal with， 投诉名词叫 complaints， 名词复数 complaints， 单数 complaint 后面加字母 t 就好了。各种各样的呢 ，all sorts of， all kinds of， all types of 都行。She has to deal with all kinds of complaints。Every day， 每天他得处理各种各样的投诉。注意 all kinds of 这个结构可以背起来，也可以换成 sorts 或者 types 都行。好，那么有多大的饼干呢？你看就来了。他说 ，One lady brought in a biscuit on a wheelbarrow。有一个女士呢，用一个手推车带来了一个大饼干。Brought 就是 bring 的一般固定式来带来了。Wheelbarrow 就手推车，下面有个轮子，这个推车说明这个饼干够大。有多重呢？It weighed nearly 500 pounds. 这个饼干大概有500磅这么重，一磅呢大概是9两多，接近一斤了，就大概有那么接近500斤的一个巨大的饼干。这个 weigh 在这儿是个系动词，翻译成有多重，不是称什么的重量，这是连系动词，后面用数量词做表语了，所以这是主系表结构。比如说 ，The boy weighs 50 kilos. 这个男孩有50公斤这么重。这个 weight 在这表示有多重，这是个联系动词。好，那跟它类似的还有表示有多重呢，可以换成这个结构，叫 be 哒哒哒，用 be 动词也行。如果为了更确切一些，可以在句末加上 in weight， 这 weight 是重量吗？在重量上是这么多。那么单独用 weight 当联系动词比较正式，用 be 动词呢就比较通俗一些了。同样可以说 the boy is 50 kilos， 或者更确切一些 the boy is 50 kilos in weight， 这个男孩有50公斤这么重。 kilo stands for kilogram， 就千克的意思，可以缩写成 kilo 就好了。这是表示有多重。咱们复习有多高怎么说，咱们在第三课当时就说过，可以用 be 动词，也可以换成比较文言的书面 stand， 这个 stand 跟那个 weigh 类似，都是系动词，表示有多高，不是站立了。然后后面呢可以补充加上 high 或者是 tall 都行。如果是人的话呢，一般用 tall 就好了。如果是东西，是一个塔一个房间，用 high 就好了，非常简单啊。比如说我们回顾一下在第三课的句子，在22页的第15行，22页的第15行 She stood 3 feet high， 这个女神有3英尺这么高。这个不是个人了，是个雕像，
so you high 这个是对的啊。再比如说，他有1.8米这么高 ，he stands 或者比较通俗一些，一个说 he is 1.8 meters tall。这 m 代表 meters，meter 复数加 s， 哪怕是1.01超过了一都用复数 meters。当然英国人都是 meter，m-e-t-r-e， 没事，是 m-e-t-e-r 就好了。当然用 be 动词比较通俗，用 stand 当系动词来用比较正式，跟那个 way 比较正式是类似的。还有呢，如果表示特别特别高，回顾一下第17课讲过高达多少，还记得吗？ rise to a height 表示高达多少，哎，好像上升到了这么样一个高度，高达多少，那极言数量之高。咱们再复习78页第12行，17课最长的吊桥，78页第12行，在水平面之上，这两座塔高达将近700英尺这么高。Rise to a height 高达有多高？这也是一比较正式的表达了。但一般都强调特别特别的高。如果有多深呢？我们可以用 be 动词后面加一个数量，后面再加 deep 或者加 in depth。在数量方面是这么深啊，在深度方面是这么多。这个比如说这个洞有2英尺深。The hole is 2 feet deep， 或者说 the hole is 2 feet in depth， 在深度方面是2英尺。be 动词后面补充说明，用形容词 deep 或者介词短语 in depth。depth 是 deep 的名词形式，这表示深度有多深。但如果表示深达多少，强调特别之深呢？还是17课中见过，大家还记得吗 ？Extend to a depth of， 就伸展到了这样一个深度 ，extend 延伸伸展的意思。到了这么一个深度，强调特别深，有多深啊？复习一下78页第11行。78页的第11行，他这么说啊 ：The platform extends to a depth of over 100 feet on and the sea。这两座平台在水平面之下深达100多英尺，表示特别之深。Extend to a depth of， 而上面那个就不一定未必很深了，但这个强调特别深，就深达多少。你看，这是表示各个尺度上的这个加量词都可以了。我们最后再看长度有多长，这个同样可以用 be 动词，后面加数量之后加 long 或者 in length， 跟那个深度类似，对吧？形容词用 long， 那么介词呢可以用 in length， 在长度方面是这么多。The bed is 2 meters long， 或 the bed is 2 meters in length， 在长度方面是2米。有多宽呢？同样前面可以加 be 动词。后面可以用 wide 或者用 across， 这穿过去横下里嘛，或者用 in width， 在宽度方面是这么宽。这个 width 还是 wide 名词形式。同样，这个河有20米这么宽。The river is 20 meters wide， 20 meters across， 横下里是20，或者说 20 meters in width， 在宽度方面是20米。这个时候我们看到有多长、有多宽、有多深、有多高、有多重。一系列表达，希望大家仔细把它复习之后，把它理清楚，具体哪个强调数量特别大，等等哪个比较正式，哪个比较通俗，咱放在一块儿把它理清。我们在写的时候呢，就比较从容了。那听说读写基本看到，我们都认识，而且都理解了，而且会用啊。好，接着往后看。我们说 ，A little later, a man came along with a biscuit which occupied the whole boot of his car.A little later， 咱们刚说过，这是为了避免跟14行中间那个 before long 重复，也是过了一会儿。一开始那个女的推个手推车，以为自己拿奖了，结果呢又来一个男人，这更大，对吧？这男人来了 ，along with 表示与什么什么在一起，跟他在一块儿的还有个大饼干，这饼干怎么样呢？后面再加定语从句 ，which occupied whole boot of his car， 占据了他整个汽车的后备箱。这个 occupy 是占据时间或空间的意思，后面那个 boot。不是靴子，而是汽车的后备箱，行李箱这个意思，汽车的后备箱啊。那么 along with 是个重点，表示与什么什么在一起，就是男人来了，同时还带了一个大饼干，饼干跟着男的在一块与什么在一起？咱们看一个例子 ，Mr. Taylor along with 2 assistants is trying to stop the thief。泰勒先生还呢与他在一块还有两个售货员。他们一块儿呢在努力想阻止这个贼不让他偷东西。你注意这里也出现 along with 泰勒先生还有呢他两个售货员，这个是描述第6课的场景，但注意谓语动词是 is， 为什么呢？因为 along with 是修饰主语的，跟泰勒先生一块儿的还有两个售货员，但主语依然是泰勒先生，
所以它的谓语动词注意用单数，因为泰勒先生是一个人。啊，这种类型的词特别多，跟他在一块的还有什么什么，哎，都是修饰主语的，所以它不算到主语里边来。这样的词特别多，咱们大概做个简单总结啊。跟它类似的还有 together with， 跟 along with 类似，在一起的还有对吧？或者 coupled with， coupled with 再加上这个东西，它也不算到前面的名词里边去，只是修饰前面的名词的。coupled with 就再加上这个，哎，还有呢，像 accompanied by 被什么什么所陪伴的，它也是修饰前面的名词，但不算到这里边去，啊，这个你像我们以前说，胡锦涛当时我们的胡锦涛总书记，就在当年的总书记，那携夫人刘永清正在对美国做国事访问 ，President 胡锦涛逗号 accompanied by his wife 刘永清逗号 is undertaking a state visit。To United States， 谓语动词用 is， 为什么呢？因为胡锦涛是主语 ，accompanied by 是修饰主语的，不算到主语里面来。还有好多，你像 followed by， 就后面还跟着谁，后面跟着某人，但这个人不算到前面名词里面去。还有呢，像 beside 除了什么什么之外，还有 as well 除了什么什么之外，还有，这也不算到前面的主语里面去。还有跟它类似的 no less than 表示某人也怎么样 ，no less than 跟 including， 表示后面的人也如何，这几个搭配类似。Besides, as well as, no less than, including, 都是表示还包括后面那个呢，除了后者还有前者都在一块儿，都可以。No less than 就类似于我们这个 including， 就是某人某事也怎么样，也包括后面这个人都可以，但是他们都不包括在前面的名词里面去。如果前面名词做主语的话，那么后面的谓语动词要跟前面名词主语的单复数来统一，而跟后面的跟多少人都没关系了啊。本文中这个 along with 也有这个用法，后面说。All the biscuits that were sent were carefully weighed. 所有这个饼干，什么饼干 ？That were sent， 当然是定语从句了。被送来的饼干怎么样呢？都被仔细的称量了重量。这句话末尾那个 weigh 在这儿不是有多重了，这是及物动词，就称某个东西重量。这是被动，都被仔细的称量了重量。最大的有多大呢 ？The largest was 713 pounds. 最大的饼干有713磅，这么重。你看，表示有多重，这个直接用 be 动词了，它后面没有加那个 in weight， 加上也行啊。我们刚刚讲过，是不是可以说 the largest was 713 pounds in weight， 在重量方面是713。我们刚才说了，后面的 in weight 呢，也可以去掉，去掉的话也没有什么歧义啊。或者用刚才其系动词 weigh 怎么说呢？哎，大家都会了 ，the largest weighed 713 pounds 就行了吧？这个 weigh 当系动词就是有多重。哎，这表达也行，刚刚见过，哎，也，这个表达也可以。嗯，后面说 ，It seems certain that this would win the prize. It 还是形式主语 ，seem certain 是看起来是肯定的，这个结构大家很熟悉，我们不说了，讲过。哎，后面 that 从句呢是主语从句，是什么是看起来肯定的呢？哎，就是这个饼干将赢得这个奖金，这是肯定的。所以前面形式主语，后面句末 that 从句是真正的主语，是主语从句了。但是呢，这个人正没呢，突然间又来了个更大的饼干。But just as just before the competition closed, a lorry driver arrived at the factory with a truly colossal biscuit which weighed 2,400 pounds. 这个句子比较长，咱们做做语法成分的分析。But 是表示转折的一个连词。Just before the competition closed， 画横线的部分是个时间状语。时间状语里面有一个时间状语从句在里边，前面用副词 just 修饰它。时间状语从句就是黄颜色的 before the competition closed， 但是就在这个比赛结束之前，都快结束了。那么一个 lorry 一个卡车到来了工厂，然后呢后面还有个伴随状语，从 with 开始这个斜体字一直到句末是伴随状语，修饰前面这个动词 arrived 怎么来的？跟这个东西一块来的，还带着一个真正的 colossal， 大家还记得吗？我们在第十课《泰坦尼克号的沉没》讲过，巨大的，真正巨大的饼干有多重呢？后面嵌套了一个定语从句，黄颜色的 which 引导的修饰 biscuit， 这个大概有2400磅这么重。这个 weigh 在这儿，还是刚才那个用法，系动词表示有多重，对吧？可以换成 be 动词 which was， 2,400 pounds， 后面可以再加 in weight， 对吧？也行啊。这个是谁做的饼干呢 ？It had been baked by college student
who had used over 1,000 pounds of flour, 800 pounds of sugar, 2,000 pounds of fat, and 400 pounds of various other ingredients. 这个饼干是被一个大学生给 烘烤的，还是用动词 bake。这个后面加定语从句，用了多少呢？这个学生用了大概超过1000磅的面粉。注意这个 flour 表示面粉，不可数名词，它粉末状的不可数。还有那800磅的这个糖，糖 sugar 也是不可数的，跟面粉类似，粉末状的不能数。还有呢200磅的这个动物油，动物油呢是液态状态的，也是不可数的 ,200 pounds。还有呢400磅各种各样其他的食品配料。这个 ingredient 用在菜谱里多一些，尤其表示食品的配料，什么辣子啊，什么孜然呢、啊、什么豌豆啊，都属于食品的配料。我们大声再读一下这词，可数名词哦， ingredient 食品配料的意思。后面说 it was so heavy that a crane had to be used to remove it from the lorry， 这个饼干实在是太大了。 so 跟后面 that 从句来配合， that 从句是结果状语从句了，饼干是如此之大，以至于呢我们用了一台起重机才把它从卡车上弄起来，人抬不动了，2000多磅，得一吨多重了，这个人抬不动了。 crane 是起重机的意思， crane 这个词也可以表示鹤，仙鹤也行，因为起重机跟鹤类似，鹤有个大长嘴，起重机有个长胳膊，从形状类似。但是本文中用的是被动，他说一个起重机被使用，然后把它从卡车拿下来。为什么中文中用主动呢？中文不管那套，都喜欢用主动结构。你看这后文翻译的好，咱们参考一下啊。127页译文的倒数第二行，127页译文倒数第二行，他说饼干分量太重了，用了一台起重机才把它从卡车上卸下来。中文不喜欢用被动，中文都可以用主动。为什么呢？因为中文句子是可以没有主语的，英语句子除了祈使句之外，它是必须有主语的，而中文句子可以没有主语，所以英语中被动，中文都可以用主动。我不知道动作发出者是谁，一样可以用主动。像那个用了一台起重机，谁使用起重机呢？不知道，但中文还用主动。但英语中必须有主语，只好用被动，宾语变成主语，用被动，一台起重机被使用。为什么它没有主动呢？因为英语中没有必要指出是谁使用起重机，关键是起重机这个动作承受者重要，被使用，所以它用被动。这个中英文的切换咱们得注意啊，咱们造几个句子。比如说箱子太沉了，用了一辆卡车才把它运到目的地。箱子太沉了，用了一辆卡车，跟本文中类似，谁用的卡车不知道，只好说一辆卡车不得不被使用，把它送到目的地，就是 destination。 咱们造这句子啊，大木箱子咱们以前说过叫做 the box was so heavy that a lorry 一个卡车 had to be used to carry it to the destination 就好了。中文翻译成箱子太重了，用了一部卡车才把它运到目的地，对吧？我们英语中必须说一个卡车不得不被使用。再说一个，2年多来，这条街上新开了很多家商店。两年多来是主语吗？不对呀，两年多来时间状语啊。这条街上是主语吗？不对，这条街上是地点状语啊。新开了很多家商店，谁开的商店呢？没有人，啊，没有说具体是谁，只好说商店被成立了。英语中必须用被动了，因为中文中没有主语啊。可以怎么说呢？很简单，在过去2年中 ，in the past 2 years， 一些新商店 ，many shops， 怎么样？Have been set up， 被成立了，在哪儿呢 ？In the street， 在这条大街上。看到了吧？中文中是主动，英语中只好用被动。谁开的商店不知道？咱们再来一个英译汉吧，翻过来看英语翻译中文。A new government was organized after the war， 一个新政府被组成了，被成立了，在战后。这不像中国话呀，怎么翻译呢？战后。成立了新政府，对吧？你不能说一个新政府被成立了，多别扭啊！成立了新政府，谁成立的不知道，战后是时间状语，但中文中看到了吧，依然是主动。所以在英语中的被动，在中文中翻译时，一般来说用主动翻译更符合中文的语言习惯。而中文中的无主句，相应的写英语的时候，一般咱们只好用被动，因为它没有主语怎么办呢？只好用宾语当主语，用被动。英语句子是必须有主语的，就好了啊。好，最后一句话说。
The manufacturers had to pay more money than they had anticipated, for they bought the biscuit from the student for £24,000. 最后一句话简单，这个生产厂家不得不支付比他们预期的多得多的钱。为什么呢？因为逗号 for 还是原因状语从句，因为他们花了$24,000才从这个学生中把这个手中把饼干买下来，因为他不是承诺每磅$10吗？当时美金可是很昂贵的，$24,000是一笔巨款了，所以这个花了血本的，比当时预想的要多得多。没想到能造出这么大的饼干来，说话算数，杰哥用了这个。后面那个 for 介词还是表示交换的意思，对吧？用我这$24,000换你那个巨大的饼干，这个意思啊。好，26课，重点也特别多，尤其在第一段中，好多重点句型的切换，希望大家一定仔细复习。好，26课跟老师就学到这儿，谢谢同学们。